导演齐柏林的儿子齐廷桓受邀到苗栗演讲，却被承办人说靠爸爸，引发轩然大波，承办人离职，相关人等也遭到惩处。而县长钟东锦除了道歉之外，也约他在县府碰面。心情平复之后的齐廷桓则是当面求情，县长也承诺会给最妥适的处理。一场演讲引发轩然大波，县长钟东锦跟齐廷桓在县府碰面，齐廷桓开口直接求情。但我很感谢县长，就是想要为我就是出一口气那种感觉，但是我也觉得就是帮处长科长说几句话。齐廷桓说，当初只是在脸书表达情绪，没想到会变这样。承办人离职，相关人受惩处，不是他的本意。一个错框的讯息，说他靠爸爸余荫就能吃一辈子。齐廷桓愤怒离开，承办人追出去，他也还原当时情况。真的是脑袋一片空白，所以我也不确定我当时候讲了什么。那时候好像是因为他冲出来拉我吧，所以我就很生气。就是我相信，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啊，就是都不喜欢被陌生人去触碰。不过事件持续发酵，承办人被起底是靠关系，被县议员和代表会主席推荐进出县府服务已经30年左右。不过教育处的长官认为他工作还是相当认真，县长承诺会妥善处理。那钱已经求钱了那当然我想我们考纪会，那当然他们也会有所考量了我还是会尊重考纪会。主持人陈文茜也在脸书发文说他是募款发起人，许多人难以体会当时齐家的财务窘迫，齐妈妈的老房子可能会被法拍，居然认为齐家过得很好，儿子因此风光，相当无语。齐廷桓最后回应，这也算因祸得福，因此可以直接认识县长，也让更多人知道他的名字叫齐廷桓。记者张新杰苗栗报道。